4月份我在北京，当时还约着大家一起聚一聚，搞个饭局。当时肖楠姐就在成都没回来，所以这个饭局就一直在推。肖楠姐一直说：“亚军儿，你要不等我回来，你们就敢聚，以后咱们姐们儿甭交了啊。”所以我们就一直在等啊。说月底就回来，过几天就回来，一直等到现在，等来这么个结果。刚刚看到了一段耿肖楠大姐的视频，肖楠姐呢，把所有的罪全认了，就想让其他的员工回家。我想说的第一点是，我对公诉人今天跟我指控的所有，在起诉书上所有的罪行，我全都认罪，并且借法庭这样的一个宝贵的机会向社会认错和道歉。然后对于刚才所宣读的所有的证据，我全部都认可，并且我认为非常的真实。从2001年一直到今天。那我都是瑞雅书业的实际的这个控制人以及独立的决策人。那么我的同事秦真、汪海波、杭玉啊，他们的所有的这个他们的这个职务行为都是在我的指令下完成的。所以说，更多的他们是出于这个他们在这样的一个职务上执行老板的一个指令。所以，假如说法庭能够对他们这个从轻处罚的话，而把这个处罚的焦点聚焦在我身上的话，我将不胜感激。这份义气，这个时代还他妈有吗？我太难受了，心里很不是滋味儿。希望他的员工能够早一点回家吧。算了，不说了。